是吼，咱唔是咧抽奖吼，所以你唔通用3323，真是大阿伯扣印入来咧画3323。咱等你开完扣印，哎，请你唔通用这个通关密码入来吼，这唔是咱要滴嘅吼。要甲大家讲，8333到底代表啥物？6300佫代表啥物？林女士承认6300，但是即卖咧听讲原来伊无承认8300，这样子有自白的效力吗？要甲大家讲，有一个真趣味的代志，这6300的承认。但是呢，讲这是政治现金，尤其一个讲一句话，伊讲他是拿钱办事，不是收受贿赂。听好哦，这句话有啥物敏感？这句话就是讲，我这6300跟职务无关，因为我是立委，我无这职务，所以这6300伊是要脱罪哦。所以大家看一下，认罪要认一半，林义士预留逃生门。所以咱本来我咧想。讲用违背职务受贿罪，干脆讲个以上这条，意思是讲你没有职务，我开始就讲伊没有这个职务，因为我做个立委我知影嘛，我嘛个历史啊，我比啥物较了解啊，所以我讲一定是没有这个职务。可是为什么检察官用违背职务？意思是讲有一个人违背职务，但林律师虽然没有职务，但是跟那个有职务的人合起来去违背职务以后，两个人通通变成违背职务，这是我昨甲大家讲的。但是即马阁发觉一个代志，因为。如果若真是安尼落来时阵，那换句话讲，林律师伫咧特侦组，干脆关三个咧甲问，刷落去边啊，佫有检察事务官，佫有书记官，伊挖起来要甲律师参详讲，我要承认，但是承认的时候，我们要怎么脱身？咧讲这个时阵，难道在检察官面前，律师有办法跟他会甲讲，你安尼讲安尼讲，后摆咱再我都脱罪，我都安尼参详，无可能，我律师我嘛定来去。以前嘛，捌办过案件，陪当事人常常去调查局、去监察处，我拢去过啊。无可能，互你有种时间通去讲这，无可能。所以换一句话来讲，林律师会去预留逃生门，就是要入去进前，就甲律师参详好啊。有 A 计划，有 B 计划，有 C 计划。A 计划就是啥物？不承认，自圆其说。那阿伟给就拗，阿伟给 B 计划，啊那个阿伟给承认 C 计划，但是 C 计划呢，还要有什么预留逃生门？刷落去呢，唔是安尼尔。C 计划完了后。个包括上面，包括声明，讲我要缴回不法所得，我要做公益，我要做好代志，拜托你唔通甲啊，含这个声明，你输入拢甲传好啊，我会感觉可能是安尼，所以规个计划啦，既然是安尼时阵，我王家是要甲大家问一句话，讲他脑子里有忏悔之心吗？问题我就是要为家来大家讲。8300是那么简单的一件事，6300是那么容易的一件事吗？会有这么多的计划在里面，所以我要跟大家讲啊，奇怪嘞！啊，咱的特侦组有啥动作接班，让人家可以有 A、B、C、D 这些计划出来呢？来，咱来看一下 VC 啊，看一下录音带，你就知影啊，看一下录音带，你就知影讲到底情形是安怎？来，进一下 VC 啊。今天是6300万，那你这边呢？有没有收贿？录音带还原真相，6300万分配得清清楚楚。三三三，你们派出所啊？三三二三，三三三二三哦。我来给他喝茶。三三二三，你要不要喝茶？啊，谢谢。开心啦吼！你看两个三千几啊，至少我不管，卖几家那个，卖几家八千三八万。两年前收了钱，今年林义士再跟陈启祥狮子大开口，加码加2000。又见为了鬼啊！我讲，所以你话一个动作嘛，两种，一种为，你先去装来去83，你确定还是83好，就是安尼，你当时在处理。被警察打烂了，你就要看你啊。伊迄个时阵哦，迄个。关键60分钟的录音带将林义士一刀毙命。不过接下来和检方攻防战才正式开始，因为两个时间点，林义士担任公职，一个立委，一个秘书长，刑责大不同。林义士坦承收了钱，因为当时身份是立委。如果法庭采信政治现金名义，也许可以全身而退。若是8300万，这时候他已经是行政院秘书长，依照贪污罪，索贿最重处无期徒刑。如果否认，也是7年以上的
有期徒刑都是重罪。律师在里面，好，谢谢谢谢。林义士辩护案，律师团不敢大意，务必使林义士能够顺利脱身。有法界人士就认为，林义士技巧性的认罪，埋藏很多玄机，目的就是在做最后的捆手之斗。郭东阳，他说 A 九啊、B 九啊、C 九啊，当然啦、啊，这是我。根据这规个落去做判断，哦，因为我做律师的这個经验来讲、嗯，因为无啥可能，我内底有时间哦，你去安尼串供啊，去待参详，无啥可能啦吼。但是规个看起来好像有这个状况，所以才会有所谓的预留逃生门。郭董啊，你安尼老记者，你走这久事啊，你也走这多，你也感觉嘞？当然，郭永华，你是徛在你一个正常的律师，在甲当事者咧辩护的时阵讲出来。某种程度是应该安尼，但是林一世这个案件不是安尼想、安尼看的。因为林一世如果一开始伊的 A 计划、B 计划、C 计划，伊就袂开记者会，讲到五日，讲三讲四闹开啊，讲到乱七八糟。头一天礼拜三的时候，我伫电视公开讲林一世，你头壳歹去啊！伊做间那是有录音带的，甲你讲到几只名啊！你搁咧开记者三五百人、五百个，伊要搬一个啊？不是。还佫有一个证人，赖素如是伊的律师呢。如果有 A 计划、B 计划、C 计划，赖素如无咧特警组要送去审查庭出来，有一个名单要靠要提供，伊嘛唔敢相信啊。哦，你讲安啊，有这种委任律师哦、喔。那这委任律师，我早就甲告啊，要请这个律师。我同事家的还袂认罪，你在外口我替你靠口讲，伊犯错啊，要原谅他，给他改过自新啊。啊，你的律师啊，这是多几计划，这无 X 计划、啊。要贪你的钱，总还贪你啊？所以赖素如律师的证明讲。你意思头家无遐个好啦，你意思因为做世界立委，伊知影迄个空房立委收人的钱，啊，佫有一条空房会当下面，这是伊自然就头家有诶啊。哦，所以新年头前的部分未来伊要辩护的时阵，伊会去讲我是立法委员啊，我是选民服务啊。伊头一讲你讲选民服务的意思，我这钱是选民服务的啦。对，对啊，伊就开始拢布置好啊，所以无甲赖素如律师讲真话，赖素如律师硬硬啊在边啊入去啊，出来是哭啊，讲伊看到建中。伊嘛唔敢相信啊！你输叫骗去就对啦。所以咱看即个知影讲啊，即外行，唔是嘛，唔是讲外行就输啦，这是程度无解啊，就输啦。唔知讲伊个警觉性啦。所以说解除委任啊，我头一刚嘛讲，你是讲我你来请高人高手啊啦，这件代志是大条的啦，你唔能甲请迄拍诽谤官司迄。拍目睭哦，迄种律师你无够看啦。我才高手，不过我无、我无可能甲办啊。当总若请，也要请你今日这代志就去慢慢过去。我就无可能甲办啊。但是咱拢看，你讲得对啊。林一世有反悔无反悔？如果林一世讲钱收起，还表示无反悔嘛？对。对，我讲这件讲这句钱收起，就表示这人无认错。安尼要怎看？重点。林一世在内底审查庭的时阵，外口律师团在甲替伊发一个声明。你以前若真正照迄个声明，咱昨昏念的，讲要去做公益啦，不法所得要去交出来啦吼，伊一生后摆要安怎都安怎，对不起这個、对不起那的时阵，我问你讲钱咧，讲收起啊？哎、欸，连遐一亿大道抢银行的一亿大道抓到，就讲300万给阮细姨啊，迄种查某朋友200万我去买一台什么跑车，300万买啥，清清楚楚。对。迄唔知讲叫做回忆。啊，袂像跋掉倒位搬去啦，倒位安怎用去拢爱讲。啊，你意思写一个声明，甲大家全国讲我有忏悔啊，我认错啊，坦然面对事啊，心烦，我讲钱收起啊。哎、欸。所以这讲袂过，这就讲个骗局啦。而且骗局这律师团，好个高手，你知影？律师团向替创这声明。就我想到特别费马英九大水库理论咯，安怎都安怎洗半工，钱拢捐出去咯，迄种高手后边操作。所以林一世即个目前所徛的上艰苦就是，伊在内底想要照伊立法委员迄角度讲要安尼处理的时，外口律师团搁咧甲出这主意啊。所以咱看讲，你到底是咧搬什么戏？为什么你的律师出来讲这话咯？你在内底都爱讲遐话，斗袂起来，所以阴暗。伊的家后彭爱佳主播在内底，若别空出来，这条就大条。哎，这条大条。对啊。到即马，彭爱佳阿哥还无消息吼，因为若有新的消息，我马上会甲大家报告吼。啊，到即马为止，咱记者在特勤组在门口拢随时在等，在收好上新的消息，要全国民众来知影。但唔通袂记，咱今仔日是3点钟。甲12点哈，你唔通十点就转台，唔通转哦，赶快要继续看咱三立哈。先甲大家报告一下哦，啊，咱来甲罗老师讲一讲，罗老师，啊，你看这预留逃生门，哦，这出头嘛真多呢吼，啊，你徛一个政治甲教授的角度来看讲，啊，这到底安怎？其实我甲国栋大哥讲啊，无一定同款，就讲，其实伊咧前两天咧讲白菜，伊刚刚真正唔知影讲对手拢提何只轮大，伊知啦，
为什么人家继续硬拗？伊咧争取时间啦。你若第一天若真多，吹口气了，你要去甲律师讨论，要甲其他的人讨论，无可能嘛。所以一定要硬拗啦。加拗两天，算两天，才有时间去 A 计划、B 计划继续去想嘛。想说搁甲卖人叫骗一个，唔当去争取时间安尼啦。啊，近期无定这两天。啊，王金明骗一个，安尼搁争取时间。无定这两天已经甲足侪人咧讨论了。哦，伊个集团内底叫人讲，我可能爱鸟啊，恁鸟人爱准备好哦，有可能啊。啊，最近爱查看有啥物人出国无？哎，这有可能，这个机会交给你啊，这有可能。哦，这关键你话委员带王金平出去哦，不是，跟王金平无关系啦，唔当跟你讲啦。好啦，我无自命道姓的。我嘛，我讲跟王金平有关系，一贯来滴个拢有嘛吼，即阵出去去日本拢有啊。哦，都只听伊讲啥物拿钱办事哈，没有收受费，我听到是爱笑嘞。无唔当后摆你话委员的服务处后边写。介绍头路10万块，入闸3000块，有行情，童叟无欺，拿钱办事就没有收受贿赂吗？哎，对吧？还是违法嘛？所以表示啥？他还是不认错嘛？嗯嗯。咱来讲坦白从宽哈，抗拒从严呐。噶这番句话，我认为他没有坦白啊。嗯。伊那个真正要认错，一人爱走，供出其他的同伙。嗯哼。供出他这笔钱真的流到哪里去？还没有高层，还有基层，甚至公安派天啊。伊过去这段时间以来，你想看嘛，伊定来讲啥？哎，当时对人，人我等伊，那我就决了啊。啊，这干嘛收钱？哎，这冇可能吧？这董事长唔知送了冇？对啊。哎，冇道理咧。就是啊，伊有讲一句话嘛，伊讲哦，这他有带糖，这种的那边做啊，啊，搁个退回，搁要做退回，你就永远总容易做不掉。我讲警察咯，即马搁布一条警察，咱等下求官。求官计，咱等下讨论。总局长一个偌济？对，咱等下讨论。总局长一个偌济？所以我是讲，是第一次无定义，好不？所以应该挂迄个啥？服务项目，服务项目啊，服务费用啊。啊，不，跟他餐厅来讲啊，这肉丝炒饭块钱，牛肉面块钱钱。我看人家就喊了，来讲，美女啊，做一个立法委员，现在做个秘书长。会家己家己啊超钱，我嘛足闲的，你知影无？ Oh. 啊，加一种啦，毋是想讲着啥，想靠势。嗯嗯。如果我以前不管咧，拢无代志啊，啊，即摆才算啥？但是问题是安那，一个人吼，胃口是加大吼，绝对毋是讲两工啦。你若第一界做这种代志吼，有影。会惊呢？迄6000三是大数目，8000三是搁较大个数目。你若第一界做这种代志，讲会皮皮喘呢？嗯嗯嗯。可能毋是第一界啦。嗯嗯。啊嘛毋是一个人尔，伊就是讲后壁无条靠山，所以免烦恼啊。哦、所以这个案吼，我感觉无啊早煞啦，后壁阁有啦。应该是阁有啦，因为那照今仔日所讲，讲特侦组讲在扩大侦办吼，我予大家看一下，讲这是中央社的吼，啊，这中央社总是咱国家通讯社啊，这卖旧惯的啊，总袂个乌白话嘛，对不对吼？大家看一下，林立四案特侦组查共犯，啊，内底写个足清楚，啊，讲一寡下游厂商来安怎吼，大家去若有时间甲看一下。啊，我也免念啦，因为台湾啊要查啥物，有当时啊讲啊，伊若念念的，到时唔甲你查，你嘛无伊法度，因为报反报查反查，到时诶讲反讲做反做，根本就唔爱插伊的时阵，你嘛是无伊法度啊。所以啊，了解一下就好啊。但我是要讲，确实即强犯即个问题啊，如果若正经要查，真大条。但问题是，达拄啊讲的，钱小气啊。我一直咧想讲，钱小气啊，啊钱小气，你讲要害你是要安怎害？徐老师啊，钱收起来呢？其实国栋大哥刚才讲那个场景真的是好啊，外面是赖树吴在哭，外面是发声明说痛改前非，钱要捐出来，里面在跟检察官嘟什么？钱呢？钱烧掉了。你觉得林义士的嘴脸这时候是什么样？外面在骗喽，嗯，里面在干嘛？里面在跟检察官说钱烧掉。徐老师，我插一句话哦，咱相信的消息就是讲，今天的特侦组一样有派检察事务官到。看守所里面，然后去讯问林律师，然后律师也进去了。那么据了解了哈，当然的讲，林律师到现在为止对6300万的流向还是不说清楚，啊，不说清楚，那也是说还是坚持烧掉了哦。对，徐律师，6300万是流向，是他的王牌啊。哦，是他救命王牌啊。有熬逼啊，搞靠要。对啊，那些拿到钱的人哦，林律师，我们说什么3323通关密语。林义士的求生密语是什么？钱烧掉了，所有人听到以后就说：“哦，这个空心吗？哦，还不用逃，还不用买机票，还不用买机票哦。哦”我觉得哦，临时会赶快提早一下，不要什么委员又在国外，临时会赶快开，都假动，
全部来点名，不然我也不回来。对啊，然后刚好一讲出来，刚好可以抓人，这样。对啊，取临时会赶快开啊，赶快点名啊，对不对？像委员现在在场，这委员都没有问题。我不是说现在出国有问题啊，出国了也不会的。徐医师，我要讲是说啊，林医师在外面弄出来是什么嘴里面在讲钱烧掉，所以我还跟这些法官讲，你昨天如果把它放出来，今天的新闻是什么？林医师说钱烧掉，然后你还把它放出来。你看这三个法官今天会不会被骂翻了？所以昨天那个庭多重要啊！第二个，徐律师，你刚才讲说，哦，这个什么 A 计划、B 计划，我真的是比较悲观呐、啊。你讲台中那个案子，那个议长啊是被监听哦，张宏远对，好、打电话给电玩业者说，你知道我是谁吗？也是三字经骂不完哦，钱要交哦。后来为什么判无罪？因为张宏远不能怎样，不能决定呢、啊？能决定的是谁？胡志强。胡志强说他忘记了，对，国文大哥讲对了。胡志强说他忘记了，检察法官就判无罪，多离谱啊！啊，你意思讲这件后可能上面那个人说忘记了，林律师判无罪。我的意思是说那个事情没有闹大。我想请全台湾人想想看，胡志强会说忘记了，一年才发一张哦，搞不好几年才发一张赌博电玩的执照，他忘记了。胡志强说忘记了，法官就判无罪。今天你讲说啊，这个他没有这个职务，他另外有人有职务，他钱送给他。我想请问一个问题，合理怀疑，张宏年跟胡志强，你们真的没有什么问题吗？为什么这个法官只因为胡志强讲一句忘记了？那我觉得下次也很简单了 啊中钢董事长说啊，这个忘记了，忘记了，对不对？行政院秘书长说忘记了，忘记了，行政院长说忘记了，无罪。台中就是这样判的。台湾的司法搞成这样，今天所以我才说，今天所有录影带不断的播最好，全民都监督，否则哪一天三年后，哎、欸，林医师宣判无罪，为什么？因为大家都忘记了，台中是这样子，胡志强在台中可以这样活下去，你想看台湾会什么样子？不过是安尼啦，吼，台中一张迄个电玩店哦，也不是赌博电动玩具啦，吼，头头徐老师恭喜赌博店，但是人是。平常的语言这样，但事实上它不是电玩，不是赌博电玩的、啊、是一般的电玩。啊，当然，伊若有去换，如果有涉及赌博，那是另外一回事啦、啊、吼。我只甲你做一下解说安尼啦吼。来，咱即马来听一下吼，咱观众朋友有意见，咱观众朋友足急的，吼，头先电话卡未停，我讲还未开放口音啦，通关密码落去吧。不过通关密码不是3323，你等人人家讲3323呢，听到阮即马会惊呢。吼，来，咱树林的陈先生，来，陈先生，你好，来。喂，你好。嘿，你好。我觉得。事情发生到现在，那个马英九不用负责吗？还有那个陈松不用下台吗？应该要吧。可是他们还是一直撇清责任啊。对啊。哦。所以不应该撇清责任啊。哦、对，就应该要该负责负责，是不是？是是，你讲的非常好。哎，马国雄信嘛是咱全国民众共同的声音啦，吼、哦。你讲了非常好，多谢你来。高雄前镇的吴先生，吴先生你好。是你好，哎、欸、你好，你哎、欸、你好，哎、欸、请讲来你好，哎、欸、你好，中国拢听众拢好，是，第一点我要讲的讲钱小条，他说啊伊白贼要安尼要判何罪，第二点，他说啥物人小条的，啊证人有啥人看到？哦，有相看证人，相看在咧烧，是啊，特侦组听到啊吼。咱听众朋友头壳足好个，拢咧甲你咧甲恁暗示指导你办案的方向吼。有当看见，啊，过来，搁一点就讲是啥物所在烧的。搁过来一点，啥物时候，啥物所在，啥物时烧的？几点烧的？哦。对。啊，是啥物人教授把钱烧掉的？是啥个主意？是，哦，讲了足好个吼，来，咱特侦组。咱检察官爱听到吼，听到咱坚定的郭先生甲你讲哦，爱去查这个代志。来，台中的梁小姐，来，梁小姐你好。喂，主持人好哈。哎、欸，梁小姐你好。律师，我有一个问题甲你请教一下哈。是，请讲。就是讲，咱较早咱马英九的选举的时候是一个633嘛，对不？是。啊，这个633那会拄啊好林义士索取嘛，搁633。哎、欸。哈哈哈！哈哈！啊，吓乱嘞。伊是6300啦，唔是633啦，嘿。哦，啊嘛是同款啦，就是633嘛，对不？要挖啦，嘿。啊，伊这是因拢是要索取密码吗？哦，你讲这完了，算计也通关密码、哦。系啊。
干钱呢？啊，台湾呢，这种密码呢，才多安尼。系啊，六三干钱呢？是是。啊，即马我就有一个问题要请教一下，咱马英九总统啦吼，伊一直讲伊足清廉的，对不？是不是？伊讲伊足清廉的，但是一直咱拢看袂到了。嗯。因为即马伊的新北吼已经发生这代志啊，对不？啊，我感觉伊应该出来说明一下了。嗯嗯。敢无必要？是。应该爱出来讲伊的清廉是一对清廉。嗯，系啊，因为伊这是伊的头，伊的心房呢，是重要的一个旗帜呢。是，多谢你，哎，王小姐讲了就会，马英九应该站出来说明你的清廉到底在哪里？只有你一个人吗？还是你放任大家不清廉？放任不清廉叫清廉吗？这个大家很怀疑啦，哈。来，台北王小姐，王小姐你好。喂。哎，你好。哎，你好哈。嘿。我要讲哈，哎，上可怜的就是全台湾的老百姓啦。选民进党也毋是，选国民党也毋是啦。啊，毋知要选上较好啦吼。啊，我的建议就是吼，把这贪污的钱吼，看用全国的迄落电报降价啦，啊，油电啦拢降价啦。起老百姓这种艰苦钱起比上拢较紧啦。啊，所以把这贪污的钱拢回馈给全国老百姓，上实在啦。好，多谢你。哎，讲了袂歹吼。油电看，应该搁咱捞一个无啦，吼、哦！来，台南的蔡先生，蔡先生你好。用哥哈，啊，来宾大家好哈。我用公益讲哈，那个马会任用哈林义士哈，简言讲啊哈，他是马先生身边的花啦，简称哈叫做白手套啊、嗯，也等于专门以全国哈大中小财团企业哈以及国营企业乔事情捞钱的职位啦。2008至今四年多哈，经由林义士经手大坂边经手哈，到现在政院的秘书长所经手乔氏处理政治现金的金额何止百千亿啊，件数何止千万件以上。今天全民想想，2012总统立委合并选举几乎全面买票所动员的人力物力，以及全国各地方庄脚县市长、乡市镇长、里长、立委候选人。这些所有庞大的补助款，以及大陆台商华侨回台的机票全面补助，这些经费从何而来？此外，马集团下高官政客以及少数司法检调高层啊、监察院等早已被马先生绑架收买，因此这些不孝不当得利者，一辈子公务人员人人皆拥有几亿几十亿的豪宅与家产。今天林义士案只是冰山的一角。因台湾有成千上万的蝗虫、水蛭、蝙蝠啊，快把台湾吸干了、啊。而这些不孝的吸血鬼，能力都有，只是国民党是集体多数的，民进党是少数个案。另外，亏空国库几百亿潜逃大陆、美国的大财团，全数是国民党。今天一个小小商人陈启祥，被所谓的价码竟高达14000多万。可想而知，马集团对千百件大中小财团企业、国营企业的金额太可怕了。是，多谢。好，讲了足好，确实有影吼，太可怕了。来，咱凤山的龙先生，来，龙先生你好。哎，你好，永平你好。是，你好。我今仔要讲的是讲哦，林义士哦，不是讲伊这代安尼尔，因老爸一代就是开始贪污啊。因为哦。你若要了解，你就是按因老爸代开始查凤山铁牛运工厂较出名。啊，你讲是凤山后铁牛运工厂哦？有，铁牛运工厂头家住伫凤山。哦，安尼哦。按迄代就开始贪污啊！啊，阮凤山出一个上较好的立法委员，就是柯志杰。嗯。哦，你讲的铁牛运工厂，我是第一界听到。哎，多谢。好，谢谢。来，咱苗栗桃园的周先生，你好。周先生你好，你好哈，嘿，人讲小白无落票的句啦吼，啊，林义士应该捌听过啦吼，哦，人讲林义士看起来忠厚老实，啊，结果我看伊做成马英九的哦，哦，啊，马英九算成功哦，接受电台访问讲伊哦，做主人的若无贪污哦，下骹手人就袂歪歌，啊，结果咧。伊讲伊袂晓用人啦，哦，啊，讲林
李医师的同贪污，我看哦，伊真正足够用人的。李医师，我看伊的改名叫林玉文呐、啊。嗯。哦。好，多谢，谢谢咱的周先生哦。上梁不正下梁歪，也许大家都有这种感受了哈、哦。所以上梁不正下梁歪，再好的路给你走，你都会摔啊。这问题就出在这。来，咱多谢咱这么多朋友恁的意见哈、哦。来，咱即马进一下广告，咱后阶段继续。